惠林县的农民大学已经进入第八届，这几年替惠林县培养出真多农业的人才，也协助惠林成为全台上大的农业生产基地。农民大学预定明仔载甲虎尾溪社区大学未来合作，准备伫农业博览公园的大门广场举办一项种植农业的成果展，要来展现农民教育甲社区学习的成果。惠林县创办农民大学今年已经进入第八届，这七年外来替地方培养出千外位农业精英，大大推升惠林的农业技术。农民大学所发展出来的三大团体，预定明仔在农博公园邀请大家做伙来品尝优质的在地农产品。农民大学的延续下来，还有就是农业经营协会，成立的精致农业生产合作社，在还有一个林果行销服务有限公司。这个是一整系列下来的话，可以带动我们田里县的县民啊，农民都可以吃到最好的在地食材，而且还有验证我们的一些农作产品包括我们明天所席开摆桌所使用的食材都是在地，也是尽量采用我们合作社这些农民所生产的。农民大学这次是跟虎尾溪社区大学合作来举办这项大型的成果展，活动中要邀请弱势孩童出席参会，展现农民的爱心。农民也可以做爱心这是我们梦寐以求，不是只有企业界说每到寒冬送暖的时候大家掏腰包出来而已，我们农民可以做到这样子，起知社会回馈社会。所以我们明天也有在邀请区立幼儿园的小朋友还有就是启智华盛启智就是这些弱势的小朋友过来这边。农民大学到后尾去社区大学，拢是以学习农业技术为主，大家公开交流种植的经验，共同提升惠林的农业产值。农民之间能够每看包了哈，管理混用，就会建立团队农业的技术做交流农业产值也逐年在提升。那我们这个看到说，还云林农业的一个进步的情况。那在云林不只说把农业的产业产值做好，我们还要创造云林美好的生活方式跟生活圈。因为圣诞节甲新的一年特别来临，这项活动的主办单位也希望借着这次的活动，和各界学员做伙来团圆，共同迎接新的一年。记者余明伟采访报道。